夏天到来，气温逐渐升高，不少蛇类因此跑到民宅来躲避高温，造成很多民众惊慌失措。短短一个月时间，消防局关山分队接获20多起的通报案件，被捕获的蛇呢，包括了南蛇还有眼镜蛇。消防局关山分队表示说，被捕获的蛇类除了保育类蛇种会移交农业处，其他的呢都会再拿到野外山区来野放。消防人员全副武装搬开瓦斯桶，因为在瓦斯桶的后方有一条蛇，这条不速之客突然闯入民宅，让民宅的主人也吓了一跳，赶紧通报消防人员前来处理。也因为夏天的关系，这个月在关山镇就有10多起的捕蛇案例。因为现在夏季到了，那蛇类跟蜜蜂出现的次数比较频繁了，那我们目前消防局受理都是倾向以有侵入民宅的行为的时候，我们消防队才会前往处理。这样，那我们这个月以来，我们大概抓了几只蛇的部分？蛇类大概有10尾左右。那大概都是以什么样的类型比较多？通常南蛇跟眼镜蛇这类比较多。所以就是我们现在消防队就是主要是以这些蛇有入侵到民宅之后，我们才会去进行协助。对对对，又就是到民宅对人员有危害的时候，我们才会出动。夏日炎炎，不免有为了躲避酷暑的不速之客出现在家里。民众看到时别太惊恐，更不要主动去干扰他，冷静的打电话给专业人员请求协助才是正确的做法。记者陈继林关山镇报道。